桌上3000个瓶子，工作人员忙分装赐予酸水，因为同民众已经大排长龙。这管了冇单条哦，嘿，好，阿兰姐，这个重复使用，嘿，好，那存着手机也买晒本。将近200个民众一大早排队卡位，领免费赐予酸水。过来，对不对？来，也好了。其中不少家长带小孩来领，因为开学在即，爸爸妈妈担心小孩在学校防疫措施不够完善。学校方便消毒的。为什么要带进学校？因为现在病毒太多了，戴口罩还有消毒液。啊，现在都很恐怖哎，小孩子有时候他新那个新闻我们都没有看不到啊，也很烦恼啊。新冠肺炎来势汹汹，赐予酸水消毒用品也变得超抢手。再加上25号终于迎来开学日，家长如临大敌，就怕小朋友在学校容易被感染，特地起一大早来领这种小瓶装的赐予酸水，一瓶100毫升，方便小朋友随身携带，也可以随时防疫。全彰化唯一可以领取赐予酸水的点，铁门还没有开，门外就一大排桶子，都是居民早起排队先卡位。全民无疫情色变，口罩、酒精、各类消毒用品大缺货，赐予酸水更是行，每每一提供就吸引民众排队抢购领取。记者陈胜伟、陈广雷、谢云珍 SNG 小组台中彰化采访报道。